一天一个强大的网站第7期要讲的是，这是一个 AI 视频生成工具网站，在这里可以让它一键生成 Q 萌卡通形象，一键建筑开花，一键飞行，一键膨胀等几十种有趣的 AI 视频玩法，只需要上传一张图片就可以一键制作有趣的爆款视频了。但这些还仅仅只是这个网站最基本的功能啊。在左侧工具板块，你会看到有个图生视频，进入后一定要在这里选择刚刚更新的 V 度 Q1 模型，那这样生成的视频清晰度会更高，质量也会更稳定。比如想让这张图片里的人物转身面向镜头，然后天空再下点小雪来营造氛围，上传后再输入描述词，最后点创作，稍微等一会儿视频就生成好了。你觉得这个质量怎么样？可以打在评论区里。但这个 Q1 模型更牛的是可以用它来做动画，那以下的这些都是用它来生成的。就比如这张照片，我想让它从远景切换成近景，并且头发和眼睛都得动起来，上传后再给出关键词，最后点创作，可以看到图片里的细节保留的也都很完整，并没有出现五官错乱的情况，角色风格也是十分还原。那相信你已经熟练掌握了图生视频的入门玩法，接下来就是它的进阶玩法首尾帧。在上传图片的右侧就可以看到上传尾帧图片，这个功能可以把首尾帧两张图片做成一个很丝滑的转场，比如这样，或者这样。你要做的只需要上传第一帧的图片和最后一帧的图片，再输入描述词就可以让它生成了。那这个是一个街道穿梭的特效画面啊。怎么样？效果是不是还挺好的？那通过这个方法，我们也可以做出一些更加专业的特效画面。这个对于普通人来说，应该是制作特效画面最简单并且最高效的办法了。而且 1080P 的视频每秒低至3毛，仅仅是同行的1/10。最后就是这个 AI 音效，可以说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功能啊。你可以让它生成任意种类的音效，比如想生成一个键盘打字的声音，来听听效果。但这还不是最强的，它居然可以生成多段音效叠加的效果。比如想0到5秒展示下雨和篝火的声音，5到10秒展示微风吹过和小鸟叽叽喳喳的声音，那一段按照我设定的音效就做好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强？那以上你生成的所有视频或者音效都会出现在我的作品里。那如果是你，会用它来生成什么内容呢？可以打在评论区里。